最后一台街区490马力的前手把下架了，我们悉尼老哥拿下的。本来我们这个悉尼老哥想搞这个580的沟漆，被我给劝住了，因为这个车他如果搞下的话，一个月要还1万多的月供，压力太大了，完全没有必要。买车的第一原则是为了挣钱啊，主要是要控制在自己能接受的一个范围之内，才能挣到钱。主要是490这个性价比高一点嘛，比沟漆要便宜个5万块钱，但是配置该有的也都有了。你看，像这个车现在也有自动大灯了，转到这个自动旋钮就行了。我不知道是不是错觉，我感觉这个街区6的卧铺比沟漆的卧铺还要大一点。底盘配置，这个490的街区6前面后面都是康麦的免护桥，这个跟沟漆是一样的，就是前面少了4个铝圈，轮胎品牌跟沟漆不一样。不得不说啊，现在这个新车车皮确实做得轻，空油空水的话就是11吨8，不到12吨。我们这个悉尼老哥之前开的车，7、8年前的车，车皮13吨，他都有点接受不了，总觉得这个车皮轻了这么多，没有以前的车那么耐用。但是说实话啊，你跟13吨的车去比那个耐用度的话，肯定是比不了的。只能说现在大家为了能多拉1、2吨货，把车皮都尽量的做得轻一点。所以我们现在做车厢都是多花点钱给它做高强钢，然后包括下面做贯穿梁，横梁尽量也给它铺得密一点。昨天发视频的时候还跟你们讲啊，有一个490的街区6，还有一个这个580的沟漆。现在这个街区6走了，只剩那个580的沟漆了。所以想要带补贴的后8的话，只能下手这一个沟漆了，其他车型我是真没有了啊。如果说这一台沟漆都没的话，我只能去搞6.8米了。现在6.8米还有10几个没卖完。